岁不再演偶像剧，她是如何找到真正的方向的？平凡出发，却不甘平凡，网络红人的逆袭之路。在如今星光璀璨的娱乐圈中，白鹿的名字无疑已成为耀眼的存在。然而，谁能想到，这位如今备受瞩目的女演员，起点却是那么普通。没有科班出身，没有背景资源，她最初只是个喜欢拍照的普通女孩，凭借一张张清新可人的广告照，悄悄在网络上小有名气。从2013年到2016年，她靠着自己的外貌和性格，逐渐积累了第一批粉丝。她不是那种一夜爆红的幸运儿，也没有巨星从天而降的剧本，她只有一份我不想只是这样的执念。成功从来不是一蹴而就，而是靠一步一个脚印，每一个选择堆叠而成的奇迹。梦想破灭的痛，成就新舞台的光。其实白鹿最初并没有想过做演员，她的梦想是成为 K-pop 偶像，舞蹈、歌唱、台风，她都用尽全力去准备，只为那片闪耀的舞台。然而韩国娱乐圈的激烈竞争，文化与语言的鸿沟，让她一次次碰壁，最终只能带着不甘与眼泪告别那个舞台梦。但正是这次失败，给了她一双看得更远的眼睛。她开始尝试写作，参加演讲比赛，在江苏省写作比赛中脱颖而出，拿下第1名。她意识到舞台的形式可以变，但她对表达、对观众、对舞台的热爱从未改变。梦想没有破灭，只是换了种方式照进现实。遇见于正，被命运选中的那一刻，人生中总会出现某个关键人物，而对于白鹿来说，那个人就是于正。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中，于正看到了白鹿的试镜视频，他一眼看出她身上有种未被雕琢的原始感，于是他毫不犹豫地签下她，为她量身打造角色，并亲自指导。从凤求凰到招摇，白鹿迅速从新人跃升为女主角。有人说她走的是捷径，但谁又知道这捷径背后，她多少次被否定、被质疑、被要求反复练习，甚至在镜头前哭着坚持下去。于正或许是点燃火花的人，但将火种燃成烈焰的是白鹿自己。奔跑吧的质疑声，她不是那个漂亮脸蛋吗？2021年，白鹿成为奔跑吧第9季的固定嘉宾，一时间流量演员来综艺蹭热度的声音四起。很多观众质疑她有综艺感吗？不就是个演偶像剧的花瓶吗？节目开播前，网络上充满了唱衰声，但她没有退缩。在游戏中，她不怕摔，不怕泥，不怕丑，从不端着自己女明星的形象。她笑得爽朗，玩得认真，摔得狼狈，却坚持到底。观众渐渐发现，原来她不只是荧幕里那个微笑的脸庞，而是真实、努力、敢玩的姑娘。破圈之路，她用行动击碎偏见。进入综艺后，白鹿清楚知道自己面临的挑战。她没有借机炒作，没有刻意制造话题，而是选择用真诚去回应所有质疑。她努力融入团队，主动承担任务，即便受伤也不叫苦。她不怕被嘲，不怕累，因为她知道想在娱乐圈立稳脚跟，靠的不是一时的人设，而是长久的积累与敬业。渐渐的，观众从最初的排斥到默默点赞，再到热情支持，白鹿实现了自己的破圈，成为努力型演员的代名词。从演技一般到实力可期，她用细节赢得认可。曾经的白鹿也被不少人贴上演技不在线的标签，特别是在《九流霸主》等剧中，她的表演一度被批评为浮于表面、套路化，但她没有为此辩解，而是选择静下心来学习。她报表演课，请老师私下指点，在片场和导演反复沟通角色理解。她不怕慢，只怕停下成长的脚步。电视剧《北上》成为她的关键一役。在这部反映现实的作品中，白鹿摒弃偶像包袱，化繁为简，用眼神和情绪传递角色的内心挣扎，打动无数观众的心。评论区里不再只有漂亮，更多的是演得好。她变了，她真的努力了。30岁选择不演偶像剧是一种勇敢。在娱乐圈里，30岁的女演员常常被标签化，不再年轻，不再是广告主青睐的首选，甚至资源逐渐流失。但白鹿偏偏在这个节点选择了逆风而行。她不再固守偶像剧的舒适圈，
而是公开表示将减少青春爱情剧的出演，转向更有深度、更贴近现实的作品。这不是一个容易的决定。对于许多女演员来说，偶像剧就像一张安全网，剧情甜美，粉丝稳定，曝光量高，几乎是维持热度的保障。而白鹿却甘愿冒着掉粉和被质疑的风险，主动卸下甜妹滤镜，把更多精力投入到现实题材的剧本打磨和角色塑造中。她知道，这个选择或许意味着要忍受更久的等待，更高的门槛，也意味着需要面对那些关于年龄的偏见。但她更知道，如果一直活在角色的人设里，最终只会成为自己设限的囚徒。她的选择不仅是一位演员的转型宣言，更是一个女性在30岁重新认识自我、定义人生的勇敢表达。这种勇气是许多人内心渴望却不敢迈出的那一步，主动跳出舒适圈，迎战更广阔的舞台。白鹿的转型不是一句空话，而是一系列实际行动的体现。她没有继续挑选那些自带光环、套路熟悉的角色，而是开始探索更多元化的人物形象。农村妇女、基层公务员、单亲母亲、社会边缘群体，这些角色没有滤镜，没有精修，只有生活的粗粝与真实。为了演好这些角色，她深入生活，实地调研，甚至在剧组外的时间参与公益活动，与真实的群体接触、交流，用心体会他们的情感与命运。这种选择背后是极大的不确定性。相比于流量剧，这些作品很可能评分更低，话题度更小，甚至得不到足够的关注。但白鹿的眼光已不再局限于短期热度，她更在乎的是这部作品能不能触动人心，这个角色是否能唤起观众的共鸣。她不再是为曝光率而演，而是为内容、为情感、为艺术而活。这种从讨好观众到表达自我的转变，不仅是表演技巧的进阶，更是一种人格的升华。对白鹿而言，每一次跳出舒适区，都是一次灵魂的重塑，更勇敢、更真诚，也更接近生活本质。她的转变，让我们看见普通人的希望。白鹿的故事之所以动人，不只是因为她漂亮、幸运、有人捧，而是她的转变过程像极了我们每一个普通人。她失败过，被质疑过，自我怀疑过，但从未放弃过。她在不断挣扎中成长，在质疑中变得坚强，在不完美中追求完美。她的每一步都是千千万万个普通人奋斗图景的缩影。她代表了即使没有天赋异禀，也可以通过拼搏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。在黑夜中坚持的人，终将迎来破晓。白鹿30岁这一年，没有选择守成，而是用一连串勇敢的选择打破标签，走出自己真正的演艺道路。她不再只是那个网络红人、偶像剧女主，而是一个敢于表达、善于反思、持续成长的时代女性。她的故事告诉我们，梦想并不是非要成功不可，而是哪怕失败也不放弃。如果你也被白鹿的故事打动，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感想。你是否也曾在某个转折点做出艰难的选择？你是否也从迷茫中一点点找回了方向？你觉得自己可以成为生活主角吗？你的每一句分享都是对这份真实故事最好的回应。感谢大家耐心读完这段文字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真实励志故事，欢迎点赞、加留言、加转发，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将持续带来更多感动、真实、成长的故事，与你一同走在人生的旅程上。下期内容更精彩，我们不见不散。